灿数台风侵台，北市刮起大风，基隆路2段2棵路树遭连根拔起。大雨之中，树倒占据单向道路，交通近乎瘫痪，还压到1辆轿车。 场面触目惊心，所幸车上驾驶毫发无伤。这惊悚一瞬间，居民超生气。他把这里铺面要做，结果他的保护不足，地砖挖掉之后，变得可能树根不稳。 道路施工，土壤变浅，强风一来，路树就倒，所幸没人受伤。我们这个工程呢，预计约1个小时内就会完成，然后并开放车辆通行，造成有一台我们的自小客车遭压伤，而没有人员伤亡。灿数台风北市雨虽然不大，但强风让树倒频传，西门町周边也有路树倒塌，占据公车专用道，警方赶紧到场恢复交通，所幸没有传出任何伤亡意外。记者谢文祥、陈玉璇台北报道。